1915年，在拉脱维亚征兵处，突然出现一个年近70的老者，带着自己不满17岁的儿子前来入伍。征兵办的人只看了一眼他的证件，吓得立刻喊来了长官，以他的履历当个司令都不为过。这是个战功赫赫的老兵，服役过15年，获得17个优秀射击比赛的荣誉证书，并且还是科克斯霍尔姆军团的少校。长官立刻留下了他，并安排他训练新兵。此时的德军已经攻到了波罗的海附近，前线战事吃紧，老马只简单的教会新兵挖战壕、射击、团队作战，就匆忙的把他们送往了前线。抵达战场后，这帮新兵才意识到，打仗并不是他们原本想象的那样，这里条件极其艰苦，总是吃了上顿没下顿，德军时不时的还会炮击他们。几轮轰炸后，老马突然现身，他命令所有士兵背上刺刀，爬上战壕，趁着大雾进攻敌军阵地。为了给新兵壮胆，老马亲自带头冲锋。面对敌军，这些新兵十分紧张，特别是老马的儿子，他刚踏进德军战